哎，大家好，今天呢，跟各位介绍这个八字：丙子、壬辰、乙酉、丁丑。那这个八字呢，它是在说呢，这个八字是不是呢七煞为忌？很多人呢、总是呢，会在本命里面打算，然后呢，抓出啊他自己的一个用神啊。那可是呢，各位，我们要知道一件事啊，就是呢，天干跟地支啊，其实呢，他们所需要的五行不见得是一样的哦。天干有天干的自己的走法，地支呢有地支自己的走法，他们两个呢不见得会一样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、这个八字的一个排列组合，天干丁壬一合，所以呢它是一个丙。那地支呢辰酉合子丑，所以它地支是空的啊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说，好，同样呢官煞进来。走了一个庚，丙火克庚金；走了一个辛，丙火跟什么辛金一合。所以其实基本上你会发现到，他走官煞而言，对他没有任何帮助。那他的地支因为是空的，所以呢，他走申金、走酉金，其实都没有太大的问题。所以各位，你就会知道天干跟地支，同样都是走官煞，可是实际上呢，就出现了这么大的一个差距。所以我常常会跟各位讲说，所谓的用神，并不是呢，你从本命这边抓一个金木水火土出来好，你抓出来了，这个是你的用神，请问有哪几个金可以用，有哪几个金不能用？那在这个八字里面，我们就很清楚的可以了解，他天干走金是不行，他地支走金就可以。那各位，这还是比较简易的哦，因为我们只有单单看大运。那可是呢，你单单看大运的时候，只要配合流年的时候又不太一样哦。例如呢，他假如呢这边走申，流年走个卯。或者是大运走个酉，走个卯，对他来讲反而都不行哦。为什么？他就会变成是一种地支日主受克的现象哦。所以呢，各位，他反而呢是不好的。但是呢，各位，他只要天干走了一个庚，然后再来一个乙庚一合，他反而呢会变成是好的。所以各位，你就会发现到，哎，奇怪啊，不是都是金跟木的这一种的排列组合吗？怎么又会不一样？所以各位就会知道说，一个用神并不是单单只有金木水火土这样子而已，它还有所谓的排列的这一种的特质。排列组合要对，那它才会对。它排列组合是错的，那基本上就是错，管你是不是用神，都一样是错。所以各位，当你了解到这一块的时候，你就会知道，透过五行的排列组合，我们去找出五行的这一种的增减变化。那这样子一来的话，那多变少就不好，少变多它就会好的一种比较正规的批法。那你就会比较能够知道说，哎，这个五行进来，它所造成的现象是好还是坏，而不是呢单单一句。这个八字是不是七煞为忌？各位，七煞为忌啊，这边呢没有嘛，所以各位这一边你就会知道说，不见得还是回归到五行排列组合上面去判断。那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一边，大家假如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大家帮我按赞、关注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有最新的影片你就可以随时接收到通知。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。拜拜。